哇，超漂亮的，天哪，水感呢。哎呦，那好酷哦，好漂亮哦！我前面也看，哎呦，变好高啊，那么乖，高啊，乖的乖。保持距离好了，很炫呢。哎呦，老巢场里面也有狗狗。哎呦，哎呦，空缸呢？哎呦，哎呦，好像这好漂亮。哎，这花好漂亮，花什么花？老操场里面有花，酷，帅啊，帅咖呢！哎呦，还有狗狗哎，哎呦，哎呦，酷咖呢！哎呦，哎呦，酷呢！帅哥了，哎呦，这棵树看起来感觉很久。哎呦，还有白色的狗哟！而且我这样推着它，也不，它一直看你们而已，对呀，也不会叫，它也不会叫，对呀。不可以丢呢，因为那是别人。没有，你站在那个旁边，那就可以叫。啊，你最近捡啦，对，哎呀，当它两只就好了。哎呦，老操场，哎呀，个运动啊，感觉好像在公园里面一样。哎，真的是不错，空气又很好，感觉很新鲜的，酷哎，超帅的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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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刚走过去的时候，狗都不会叫。鞋很走过去就会叫，但还以为那些狗是假狗。漂亮，对，水感，大溪老操场真的不错，空气又好，啊，虽然门票150，但可以折抵消费100，带我去买茶糖，那茶糖真的好吃。还有友善风景伞的线呢，它怎么那么酷啊？
边种的植物也很漂亮。不错的地方哎，哇，空气又好，哎，可以坐着休息，哎呀，真的不错，很赞 ，perfect， 水感，水感，人间仙境，空气超好，还可以坐着休息。哎呀，大溪老山真的很棒的地方，帅气呢！超漂亮了，哎呀，二楼有参观的地方，哎呀，哇塞，漂亮哎！哎呦，水干呢呢！哎呦，哦，二楼 view 更好。哇塞，大溪老山也太棒了！哎，那刚才看到那个花，哎，可以从这边也可以看到，酷呢，酷干呢。看起来是这种传统，哇、哦、这也太漂亮了吧，天哪，
这边比较多人在拍照和摄影，我就不想过去看。哎呦，这吊扇好酷哦！二楼这边应该就是给人家拍照用的，我猜的。哦，就不过去了。哦，这边风景啊，view实在很好。哇塞，大溪老滩真棒，很酷哎。看这边view真的很好。很棒，很悠闲的感觉，好像世外桃源一样。哦，感觉真棒啊，不会形容，赞哎！哦，视野太漂亮，太好了。